治疗中风瘫痪、脑溢血后遗症、虚火上炎高热、高血压、头痛、咽喉肿痛、咳嗽等症状的相关穴位的具体位置、功能、经络走向，以及贴膏药的穴位和按摩手法。调口穴 Tiao-Kuzu 位置：小腿外侧犊鼻下8寸处，即小腿外侧下方的一条沟槽。功能：调口穴有清热解毒、降火平肝、调节气血的作用，对虚火上炎高热、高血压等有一定缓解作用。经络走向：足阳明胃经。按摩手法：用手指或拇指以适度力量在调口穴处轻揉或旋转，每次持续1到2分钟，每日2到3次。贴膏药的穴位：在调口穴处贴上一块透气性好的跌打贴膏，轻轻按压使其贴紧。膈俞穴 Jishuzu 位置：两个肩胛骨下角连线横平第7胸椎，后正中线距离肩胛骨内缘是3寸，一半是 1.5寸，第7胸椎旁开 1.5寸，即在背部第7胸椎棘突下旁开 1.5寸处。功能：膈俞穴有调节肺气、平喘清热的作用，有助于缓解头痛、咽喉肿痛等症状。经络走向：足太阳膀胱经。按摩手法：用手指或拇指以适度力量在膈俞穴处轻揉或旋转，每次持续1到2分钟，每日2到3次。贴膏药的穴位：在膈俞穴处贴上一块透气性好的跌打贴膏，轻轻按压使其贴紧。悬中穴 Zhuangshangzu 位置：外踝尖上3寸前凹陷处，即小腿外侧上方的凹陷处。功能：悬中穴有调节胆经、平肝清热的作用，可缓解头痛、高血压等症状。经络走向：足少阳胆经。按摩手法：用手指或拇指以适度力量在悬中穴处轻揉或旋转，每次持续1到2分钟，每日2到3次。贴膏药的穴位：在悬中穴处贴上一块透气性好的跌打贴膏，轻轻按压使其贴紧。三阴交穴 Sanyin-jiao 位置：小腿内侧足内踝尖上3寸胫骨后缘处，即小腿内侧上方的一处凹陷处。功能：三阴交穴有调经止痛、滋养血液、调节内分泌的作用，对妇科症状有一定缓解作用。经络走向：足太阴脾经。按摩手法：用手指或拇指以适度力量在三阴交穴处轻揉或旋转，每次持续1到2分钟，每日2到3次。贴膏药的穴位：在三阴交穴处贴上一块透气性好的跌打贴膏，轻轻按压使其贴紧。这些穴位的按摩和贴膏药的方法可以帮助缓解中风瘫痪、脑溢血后遗症、虚火上炎高热、高血压、头痛、咽喉肿痛、咳嗽等症状，并促进康复。